坐，请坐。好久不见。好的，那怎么样？今天我知道非常的忙碌，那刚才过来的时候，会不会是第一次感受到有警察帮你开路的这个？第一次，很酷，我觉得很炫。对，我跟你说，因为今天的那个交通实在是比较糟糕一些，星期五嘛。对，如果真的没有警察叔叔的帮忙，就那我们就自己先吃东西吧。对，可能要到晚上10点左右到现场。所以一来到马来西亚，我们就有王子般的待遇哦。那当然是这一次来到马来西亚，有什么感受呢？这一趟回来，而且也要举办自己的班命令。因为是已经隔了20个月，1年也有8个月，所以其实非常非常开心。然后因为是带着我自己的个人专辑，第4张个人专辑《I Am Beat the Double I》，因为这张专辑也是自己创作了6首歌，然后第一次试着写中文词的一张专辑，所以对我来说也是想要好好的跟大家分享。对，里头有一首歌叫《38》嘛，对不对？对，38，很妙，因为这首歌其实在说的就是平时生活中的自己。对，私底下的自己一点。你真的是不能够让自己懒惰下来，就是完全一天没有东西做这样吗？就是懒惰也是对我来说，懒惰就是睡觉。OK。睡觉，然后一起来可能就是先想要煮饭或者去自己下厨哎。对，我自己下厨。OK。因为我很喜欢吃饭。对，所以家里一定要有饭，然后煮菜。哇，可是这样的话，如果真的有机会找另一半，他如果不会下厨怎么办呢？他是不是一定要厨艺很高超才可以过你那一关？一定要就是喜欢煮菜啊，对，好不好吃我觉得是可以慢慢train。对，但是就是重点就是要喜欢煮饭这样子。OK， 好，那其实这次《I'm Beat the Double I》这张专辑里面呢，就是以黑白色为主嘛，我们看到对不对？那2个不同的颜色代表着不一样的毕书尽。对，其实每一张专辑都是用我自己的艺名毕安安来呈现，就是第一张叫 Beat Story 嘛，当然就是要介绍给大家我自己故事是怎么过来的，然后在台湾怎么出道这样子。然后第2张是因为在台湾服兵役完之后才发行，所以叫做 Come Back to Be。对，跟大家说我回来了。对，然后第3张就是 Action B， 就是专辑里面也自己的创作变多了，然后开始一些想要展现给大家不一样的自己。那这张专辑就是I Beat the Double I， 整个概念也是一样，像我自己的创作或者是整张专辑的曲风来讲，就是大家可以发现更不一样的我自己。会不会也是你把自己分析的更仔细一点的、更深入的beat？在音乐的类型上，对类型跟路途上，我觉得其实对自己的创作也越来越要求，然后整个制作的过程也是跟制作人非常非常的 enjoy， 然后这张专辑还蛮快速的录完成。对，那当然呢，其实那么花心思去做的专辑也获得非常好的成绩，很多歌呢在网络上这个点击率呢都已经破1000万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算是一个 response， 然后也让 B 更有信心，对不对？那当然，直接说到2016年，我觉得今年对你来说特别多感受，而且特别多的惊喜吧。首先自己的专辑成绩非常的好，那还有呢电视剧对不对的演出也有非常棒的这个收视。再加上也办了自己的演唱会。是的，所以其实2016年对我来说是一个很丰富、很丰盛，然后很有压力，所以也有很有挑战性的一年。因为年初都是还在拍戏嘛，过年的时候还在拍戏，然后之后就是7月份又开成在台湾开成大型的自己的个人演唱会，然后前天在香港举办了也是延续这个 Catch Your Double I 的这场演唱会的第2场演唱会，然后其实前一阵子也是去
有配中文的音，就是梦工厂的一个动画音乐剧，叫做 Trolls。对，那一部的中文配音是，哎呀，马来西亚看不到啦。真的吗？对，因为我们看的是英文版啊。对对，有机会英文版也很棒，因为对，如果有机会大家有去台北，这个时间都有在上映，对不对？现在我不知道有没有下。哦，可能，但应该还是可以看得到。好，我们就买 DVD， 为了听你的声音。我是觉得我配的还蛮好的。哎，所以大家真的要留意一下哈，有去台北的朋友，或者是有朋友在台北，再买回来，可以看看。真的，所以这些尝试，首先我觉得那个戏剧的那个部分哦，一定也让你有一些新的体验吧。因为之前可能是客串，可是这一次在《爱上哥们》里头就担任比较重的角色。对，因为可能之前去客串的时候，可能真的是跟主角或者是女主角，就是只有短短的几个小时的时间，要培养那些情绪或者是对话的一些东西。但是这一次就是整个，我觉得是一个家人的概念来运作整个拍这部戏的过程。因为像导演组或者是书画组或者是服装，全部都是对每个演员都是很负责，然后负责到底。我们觉得非常感谢导演，还有所有的辛苦的工作人员，因为其实拍戏我觉得是一件很累的事情，对，因为真的每一天可能2-3点出门，凌晨2-3点出门，然后收工的时间又不一定不确定，然后回到家有时候可能洗个澡，然后卸个妆，又要出门了，对，有时候是这样子，所以其实我觉得每个演员都很厉害，因为要维持那个状态。对，可是那个过程里面有没有让你也在自己的音乐里面找到一些事情可以去跟大家分享的？其实拍戏的过程当中，我也写了一首歌嘛，叫做《逆时光的浪》，就是拍戏让我感觉就是感觉到一个另外一个世界跟另外一个情绪，对，所以其实我觉得不管是在表演上或者是创作上，都有给我一些不一样的灵感。对，反正之后不会抗拒有任何更多的戏剧演出就对了哈。不会，但是比较想要拍电影。对，这已经有邀约了吗？这个部分？剧本好像都在接受，对，谈。哇，所以看看之后。那我们就期待好消息哈。那除了戏剧之外呢，其实演唱会我知道是 B 一直想要完成的事情。那之前7月份就完成了在台湾的演唱会。那之前也到了香港去，而且第一次到香港就办演唱会，是，这是多大的肯定啊！我都活到27岁了，然后其实到现在只去过香港3次。第一次是跟公司的员工们一起去员工旅游，然后第二次就是为了前天的演唱会的宣传，然后前一阵子才去，然后就是前天演唱会就是第3次。对，所以在那边演唱会整个过程有没有一些意想不到的反应这样？其实大家很热情，然后当然是因为不管是女朋友喜欢，还是女儿喜欢，还是男朋友喜欢来看的，其实我都希望是来我演唱会就是认识我这个人，然后虽然我不太会讲话，但是听我歌，然后听我歌里面当中可以希望是大家可以感受到跟我一样的情绪跟一些想法。对 ，OK， 那其实我们马来西亚朋友呢，觉得更开心的是什么？因为呢，这一些台湾的演唱会、香港的演唱会，其实到头来也只是暖身而已，为的就是星期天的 fan meeting invitation。没有了，这样说好像你知道吗？特别感受良多的。其实fan meeting 我也想要就是分享我的音乐嘛，然后毕竟是隔了20个月，所以也希望带给大家比较丰富一点的节目。对，还有很多的歌曲可以唱给他们听，是他们等那么久也是值得的哈。是的。OK， 那其实跟马来西亚的这个渊源呢，其实除了
之后会有这个 fan meeting 之外呢，其实之前这个 Astro 新秀大赛的时候呢，我们的学员们也到了台湾去跟你学习拜师学艺，这怎么感受呢？就当一个导师，应该也是第一次吧？第一次接受到这种导师的一个工作，对。然后其实我自己也蛮紧张的，然后其实一开始觉得是我可以吗这样子的一个怀疑，但是其实是我觉得比较不像是要教一个人，或者是教他怎么唱歌，教他怎么表演。我是觉得我们两个可以分享，就是对自己的音乐的一些感觉跟想法。所以我觉得当天遇到的学生也是非常非常的认真，然后他也对自己的一些歌声或者是音乐很有自己的想法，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也是学到蛮多东西。有没有觉得看到他们的时候会想起当初的自己？当然，因为刚出道，所以是很坚持自己的一些鬓角的部分啊，或者是头发，或者是妆发什么的都很要求。然后唱歌当然就是必须要的一些配件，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建议大家就是一直坚持，然后对自己的音乐有信心就好。好，所以坚持真的很重要哈。那希望我们这些年轻的歌手们都有机会呢，可以闯出自己的一片天。是。那当然，今天在这里也有一个好消息要带给大家，那就是呢，我们的 B 书记除了担任这个 Astro 新秀大赛的导师之外呢，在12月31号当天这个 Countdown Show， 同时也是我们 Astro 新秀大赛的总决赛 ，B 也会出现，而且是担任评审哦。是的。哇哦！所以当天呢，应该你就可以看到一个很盛大的这个颁典礼，很盛大的这个比赛总决赛。那同时间呢，又可以在现场给大家演出。是的。有没有特别的期待？现在在想跨年秀。很期待，因为首先真的很开心第一次的海外的跨年，就是第一次。对，第一次。交给马来西亚。对，献给马来西亚。Thank you， 谢谢。没有，谢谢，谢谢。然后其实还蛮紧张的，我觉得，因为也要跟所有的学员们见面，然后也是一个盛大的活动上，我也要表演给大家看，所以我也会好好的准备。会不会有一些惊喜带给大家呢？就比如说之后 fan meeting 来到马来西亚，应该也会有一些马来西亚元素等等，对不对？真的，因为之前在香港唱广东歌了嘛，这样来到马来西亚，我们也期待会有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对不对 ？OK， 好，我们拭目以待。好的，我会，加油！OK， 好，那来到这个时间，我当然再一次希望B 呢来到马来西亚可以继续 enjoy 他以前来到马来西亚的那种感受，就是大家的热情，然后粉丝们继续的跟随。那这一次我们要谢谢很多的单位，那首先要谢谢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大嘴巴 Karaoke。Thank you， 我们马上要请出我们的负责人，因为 B 呢准备了一份礼物要送给他，有请 Joyce Yu 到台上来，有请，掌声 ，Joyce 你好，好，我们一起来一张合照。好，我们从左手边看起哦，左手边，好，转过来这里吗？一点点好，看得到好。OK, very good. 好，中间。还有右边 ，Thank you。谢谢 ，Thank you。再次谢谢我们的大嘴巴 Karaoke，Thank you。最近都很努力的为我们的艺人们加油，对不对？很多的活动在配合当中。那接下来呢 ，B 除了送礼物之外，也有礼物可以收得到哦。接下来马上要请出演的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环球音乐中文部的负责人李艺秀。哇，这是什么 ？OK， 来，我先离开，因为这个礼物要由艺秀自己。艺秀是从小看你看到大的，不是看着你长大的，对不对？对不对？从出道至今，所以他很贴心的把这份礼物要送给你。来，马上交到 B 的手上。来，我们先拍一张，这里 ，Yeah。OK，
好，那我们也转过来左手边，这里有些媒体。好，那待会我们看看里头到底是什么东西呢 ？B，Are you ready？ 那我们就把它打开。这是什么？哑铃。真假的？这个哑铃是玩具吗？那么轻？这确定是哑铃吗 ？OK， 我先跟大家说，这份礼物呢，是我们马来西亚环球音乐的负责人特地挑选过来的哈。好，那我们先把两个好像哑铃的东西 ，OK， 我想知道一下 B 知道它怎么用吗？不知道怎么用？不知道哈，那待会我们再研究一下，对不对？好。对，那为什么我会把这个运动器材呢送给 B？ 因为啊，大家都知道他很努力在健身嘛，对不对？可是他工作繁忙，之前又到了这个日本去宣传电视剧，然后又在香港开演唱会，飞来飞去，空中飞人，还来到马来西亚，对不对？所以就希望他可以在可能酒店这空余的时间，把这个简单简易的器材可以带在身边，好好的继续 keep 着健身这件事情。对，就是这样用。OK， 那这个时候，哎呦 ，B 马上来了，哇！看一下这边来啊！怎么有拍到吗？有拍到吗？要看镜头啊！我要看镜头啊！没有你这个。那我们能不能后这一个动作的？没有你这个会扭曲吗？哎，我们抓一个最漂亮的哈，最漂亮的哈，可以吗？可以吗？ OK， 看一下这边来。等一下。你收一收。哇！另外一边啊，另外一边。OK。哇哦！来，有两只手，好，来。好，可以吗？我好强耶，单手哎。另外一只手打起来这样啊，耶！那我们希望呢 ，B 不管去了哪里，多忙碌都好，都可以保持最佳的状态。哇，那这个时候我们请一秀呢也跟 B 来一张合照，这份礼物太有心思了。OK， 好，可以吗？好，我们往中间，哎，左手边。哦，所以 B 之后呢要好好的善用哦，不能偷懒哦。对 ，Thank you， 谢谢一秀。我跟你说，一秀不懂之后会不会要检查？检查身材到底有没有越来越好 ？OK， 那这个就好好的保存下来，希望可以为你的接下来的活动，所有的工作上面都可以好好的加油。我在饭店会练。好，那最好就可以开 live 跟大家分享。好，有机会的话。好 ，Thank you， 再一次希望 B 在马来西亚的 fan meeting。